公允的硕士论文是本实验室专利成果的延伸。那这个专利的创新之处是在于利用台湾业界最擅长的精密加工技术，将原本应用在生医产业上的微流道晶片，转变成一种制造塑胶微透镜阵列的工具。那这个论文最大的贡献是在于说，它非常详细的介绍如何从制造一个平面的微透镜阵列，进化到制造一个立体非平面的微透镜阵列。那我们相信这样的技术，在往后能够应用在仿生复原、物联网、光通讯，还有其他新的电子产品上。砂纸研磨在精密加工扮演的极重要角色，主要是因为砂纸研磨可以得到高加工精密度、低表面粗糙度的效果。另外一方面，砂纸的取得因为低成本、效益高，也广泛使用在加工业上及金属制造业。本研究使用最小润滑剂量，配合砂纸研磨，根据力学系统开发出的控制理论以及操作方法，架构了一个最小剂量研磨系统的机制以及设备。这个设备呈现在实作中，展现出最小的润滑剂量配合最低的抛光速度以及最粗糙的研磨颗粒，可以达到传统加工机0.2微米以下的加工精度。另一方面，最低的成本以及最高的经济价值，分别应用在机壳加工以及船轨的研磨上，得到实证的效益。